教你用冷冻番茄丁做出超好喝的罗宋汤。把配料切成好入口的大小，先将牛肉煎至半熟，再将配料一一下锅拌炒，倒入番茄糊，混合一下食材，接着加入 Greens 番茄丁与高丽菜和牛肉。冷冻番茄丁能让汤头更加浓郁，且能更好的释放茄红素哦。调味后盖锅焖煮，美味罗宋汤就完成啦！减脂期也能喝的好汤，快用 Greens 番茄丁做做看吧！